Super 驾训班，让你平安上路，没罚单。交通安全成为全部的人都在关注的议题，包括了机车族、年长者行车的安全、行路安全，还有大型车辆等等，甚至是自行车，这边我们都要顾到哦。今天节目现场我们连线到的是高雄市警察局前镇分局交通组组长张明吾张组长，来跟我们聊聊这话题。Hello， 组长，现在请教你一下哈。好，因为你是隶属于高雄地区嘛，那高雄老年交通安全死亡比例哦，大概有多高啊？去年来讲，是大高雄市是有226个人因为车祸事故死亡，那65岁以上的老年人哈，是占了72个人，大概有1/3哦，这比例也算不少哦。不少不少，真的。那有什么案例可以跟我们分享？我想每个都会区都会有老先生老太太晚上早睡然后早起嘛，但是有时候可能老先生老太太呀哈，他一大早睡不着，他就喜欢出来做往外跑了。往外跑其实有益身体健康啦，但是我们是一直呼吁长者的是说，虽然闽南话叫做昂睡欧大班，但是这是要在大太阳底下才显出你的尊贵。就是说他在清晨出门的时候，那个时候灯光还没有非常的明，可能其他的驾驶也看不太清楚，他就撞上了，是不是？对，我们就有发生，大概去年在我们这个一个瑞隆地区五甲，其实这两先生我们看了监视的影带，驾车的人他说我真正没看到，哎呦，我写看过穿的衫色底较深啦，是。所以我们建议说，有年龄的人早上运动最好穿比较浅色的衣服，比如讲白色的啦，是，黄色的啦但开车的人要天光唔天光先看你看足清楚，安尼安全。那如果说是年长者他自己开车或骑车的话，你有什么要注意的吗？像我自己的老妈妈是昭和日本时代昭和在年，就是民国25年生的。其实她还有没有驾照？有，但是我们子女嘛讲阿母啊妈妈好心拜托的，你别开车。伊讲我哥做勇敢的呢，我哥老公老哥的步头刀。我讲不是啦，因为你骑车嘛不离跋倒，你的骨质会砍紧，不比少年人。你假如是开车，你反应较慢我讲你好心，我讲你健康就是别和囝儿孙添麻烦。是，你就会吃饱哩啊。也就是说，家里面的一些长辈老人家在交通方面，其实我们做晚辈的，还是我们来开啦。好，今天节目现场我们连线到是高雄市前镇分局交通组组长的张明吾张组长，跟我们讲解那么详细，谢谢。以上4月22号广告是由交通部及公路总局提供，祝你行车一路平安。